好，我们看一下 GetResponse 的费率哦。那这边有一个 Basic 的方案，然后每一个名单规模是1000个，就是你的最多的人数，名单收集量最多就是1000。那每个月要15块的美金。啊，另外一个，它这边可以去选择人数哦，譬如说你的名单最多2500个，那每个月就要25块美金。哦，人数越多的话，它就是最多10万哦，每个月就450块美金。那如果超过10万的话，就要购买他这个定制的资费，就是要跟他们线下跟他们谈就对了哈。然后这里有 Basic 方案、Plus 方案、跟 Professional 跟方案、跟 Enterprise 的方案，这四种方案主要差别哈，是差在功能。哦，这是名单数，像这个我们切1000个名单，名单量1000，限制在1000，每一种功能的名单量都是在1000，可是你看它的价格方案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它的差别是在功能。那目前呢，我们用这一个方案就可以了，就是1000人以内，好，用最便宜的方案，每月15块。那如果是用12个月一次付清的话呢，就是每个月变成12.3块美金。如果一次付2年的话呢，就变成打7折，哈，30% off，打7折就是每个月变成10.5块，就将近300出头一点点这样。那这边呢，功能这边哈，我会建议为什么一开始用 Basic 就好了？因为 Plus 这个方案呢，它除了这些功能之外，它多出了这个东西，就是自动化建构器。那这个目前哦，我觉得各位不需要，因为我自己也没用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边呢有自动化建构器的意思呢，我们之后再来详细的讲解哦。其实这个我们不需要，是因为我们手动去建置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自动化建构。那网络研讨会呢，就是线上会议。那线上会议，我觉得在 email 上面不见得要用它这一家的哦。那目前我也没有去用网络的线上会议，我目前都是录影片直接做销售，也不会去做线上开会。有的老师他们喜欢做直播线上会议哦，那我目前是没有做。那这个呢是标记和评分哦，这个目前我们用不到。然后销售漏斗一个漏斗，这个销售漏一个漏斗，这个也有，所以我们其实也不需要。然后协作就是有3个管理员，我们也不用，我们就一个管理员自己管就好了。然后网络研讨会漏斗，这个也是跟研讨会有关系的，我们用不到。所以呢，我们用这个方案其实就已经够用了。那除非你将来哈名单量真的很大，然后你有其他的选择哈，已经赚到钱了哈，基本上你名单超过1000人哈，你已经赚到钱了啦。因为为什么？其实1000人哦，我们还会去做筛检，就譬如说，你1000个人，其实他有500个人，其实根本都后来都不收信的。那不收信的那些，等于说已经不活跃的名单，我们就会把它删掉。所以你真正到达1000人，我们要的是很精炼的，就是那些确实始终的粉丝、铁粉的哦。到1000人，你一定赚得到钱。所以这个，真的要达到1000人哦，精炼过后的名单，真的要达到1000人哦，其实那有一段时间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看哦，依照这个价钱来看哦，我们用年付啊来比较就好了。1个月是12.3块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台湾的哦，台湾这一家也是比较知名的电子发报软体，它是用封数，就是你发一封信就是0.4块，它是一个 range 一个范围来计算的，就是你在2500封以内的话，每一封就是以0.4来计算。那0.4乘2500封就是1000块嘛，等于是你发2500封就是1000块。那但是呢，像国外的这种平台啊，它是无限量发送，就是你名单1000个以内，那你要发几次随便你。譬如说你每天发，那你发30次，30次乘1000个人。那也就是3万，等于说你就发了3万封了，所以3万封呢，每个月还是一样12.3块，等于是大概300多400块这样，所以国外的算起来就是比较便宜啊，那国内的就是比较贵。你看，如果你要发10000封的话，一个月就2600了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国外的另外一家叫 Benchmark，那为什么会选跟它比较呢？因为这一家是国外的，然后也有中文界面。也有中文界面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它1000人以内，1000人以内是660，所以也是比较贵，因为 GetResponse 是一年付的话是12.3块，大概300多块嘛，所以 GetResponse 还是比较便宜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 MailChimp 哦，就是大猩猩电子报，MailChimp 是国外的第一大电子报，GetResponse 呢大概排名第12大，哦，但是前面几大就只有
GetResponse 有简体中文，还有刚刚讲的那一家 Benchmark 有中文，它是有繁体中文，可是它就比较贵啊。那 MailChimp 呢，它虽然是国外第一大电子报，可是呢它的价格不低。它有一个，为什么它是第一大？因为它有一个免费方案，免费方案是可以到2000个使用者，你看可以到2000个名单，可是它的功能就很少，它也没有办法做自动跟进性。第二个缺点是它没有中文，都是英文。第三个缺点是它真的很难操作，我已经用了2年了，我还是觉得很难操作，常常在进入之后啊，找不到我要的东西，就是它的编排逻辑很乱，很乱，就你要找这个功能要点点点点点哪边，然后点了好几层进去，所以相对的非常花精力，浪费时间，所以而且免费功能里面呢，它已经取消掉越来越多功能了，也不能做自动跟进性的，去年还可以，那今年就已经好像这半年来已经不行了，取消掉那个自动跟进性的功能，之前免费功能还可以用，所以我之前还有使用它，可是一旦你付费之后啊，你看这每个月9.99起跳，那你说9.99，300块比较便宜啊，它有一点我觉得它很奸诈，就是它没有告诉你联络人可以有几个。你看它这边写50000圈圈星星有没有？但事实上这不是哦，这不是，我不晓得它为什么会这样写，因为其实它的这个价格啊，它的上限是500个名单以内。那你看啊，它这个零元的方案里面是2000个名单哦，这是真的可以，只是说它功能受限很多，但是它这个9.99的这个每个月要付出将近300，大概300块的这个啊，它名单其实只有500，上限只有500人哦，这个要登录，你要登录之后才看得到哦，所以我觉得他们有点那个狡猾就对了。然后它没有中文版哦，它没有中文版，这个我已经用2年了哈。我觉得超难用，真的超难用。我就是因为贪图它的零元方案，所以我才持续使用，因为可以有2000个名单。所以我后来呢，为什么我会教大家 GetResponse？ 因为我真正有付钱的，我是付在 GetResponse。另外有一家 ConvertKit， 就是 ConvertKit 这一家也蛮多人推荐的，但是它就是贵。Annual 就是年度。起跳就是每个月25块，那 GetResponse 呢，它就只要如果是年度的话，就是只要12.3块，1000个名单以内12.3块美金，然后这个是1000个名单以内，0到 1K 嘛，1000个名单以内每个月就要25块了，所以它整整贵出了10块多。那不过它有一个特点，就是说不管你是几块的方案，不管你是最低阶还是最高阶的方案，它的功能完全一样，它比较没有像 GetResponse 说比较低阶的功能比较少，比较高阶功能比较多这样。但是呢，我个人觉得呢，这个是这个功能已经够用了，其他的功能其实我真的用不到，所以我宁可挑便宜的，然后又有中文的。 ConvertKit 它也没有中文，所以在操作上来讲啊，还有价格上来讲啊，有中文然后价格又比较低的，然后又可以无限制发送的，好像那个台湾的它有限制几封嘛，可是像美国的 GetResponse， 美国几乎都是没有限制几封，它只限制你名单的数量，但是你要发几次发几封它没有限制的，所以我最后就选择 GetResponse 来付费，我也教大家使用这个 GetResponse。 那还有一点是为什么不用国内的用国外的，因为他们的整合度，譬如说跟 WordPress 的整合，他们有很多外挂可以直接做整合，譬如说 WordPress 的 WooCommerce 购物车，它直接装进去跟那个 WooCommerce 做整合的时候啊，你 WooCommerce 里面的有购买的订单的人啊，会自动变成这个清单里面的某一个 list， list 我们之后讲就是某一个群组，譬如说 A 群组就是买 A 群组的商品，B 群组的商品， C 群组的商品，它会自动把它标示出来，那将来你要发 email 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直接针对 A 群组的人去发，或 B 群组的人去发，这样它有这个自动化的可以帮你标示群组的功能，我觉得蛮不错的，就是整合性比较高。可是如果你像台湾的不可能，台湾它跟 WordPress 的网站根本没有任何外挂可以
做整合，可是国外的像 ConvertKit 啊，或者 MailChimp 啊，或 GetResponse， 他们都有外挂可以跟网站做比较完美的结合，所以我会选择国外的，然后又选择中文的，然后又选择功能比较 OK 的，然后又选择价格最低的，所以就是 GetResponse 啦。